当我在吸地板的时候，没人看见。当我在晒衣服、折衣服的时候，也没人看见。当我在洗碗、洗奶瓶的时候，也没人看见。当我躺好、拿起手机的时候，我又在滑手机啊。这天，老婆用影片演示了自己在家里的日常。只见老婆非常勤劳地做完家事，但当她准备躺好休息时，老公却刚好开门撞见，并且责备老婆。许多网友看完表示深有同感，家事应该要互相帮忙，这老公要抓去打。很多人会觉得说男生做家事就是在家里很没有地位，很卑微，其实不是这样。因为一个家就是需要两个人互相帮忙、互相扶持才有办法维持。与其一个人在那边滑手机看另外一个人做，不如两个人一起完成，可以节省时间，也可以让感情变好。这样就不会有任何一方觉得事情都是我在做而造成心理不平衡。然后工作结束后，两个人一起坐在沙发上吃东西聊天，这样才是夫妻的相处之道。拜拜。